大家好，今天我想用我的亲身经历给大家买一个教训，千万不要买云鲸的扫地机器人，尤其是非内地的朋友。这台云鲸逍遥002是我的朋友去年给我买的，但不到1年，它就从一个帮手变成了一个让我无比愤怒的废物。第一宗最核心部件质量堪忧，看到这些了吗？履带拖布支架自己断了，刮水槽用几次就出问题，这在任何正常人眼里都是质量缺陷吧？一台几千块旗舰的机器，核心结构件说断就断，这合理吗？客服虽然提出了免费更换支架，但1年保养过了之后又断了呢。而且虽说买了有大半年，但我1周才用1次，实际上并没有用很久。我不问客服都不知道，拖布1至3个月就要换1次，滚刷6个月就要换1次，基站滤网1个月换1次，隐藏了一大堆额外支出项目。无论是官方页面或者测评视频，有没有提及过呢？第二宗最技术霸权地域歧视，这才是最让人愤怒的。最近它彻底出现问题了，每次使用都报错，影响正常使用。客服说是固件问题，必须连手机 APP 升级，但当我打开 APP， 却被冰冷的拒绝，因为我不是内地用户。云鲸公司白纸黑字的政策禁止我们使用 APP， 这意味着花了钱，除了无法享用 APP 功能，连修复自己设备的资格都没有。客服给的办法是每次升级都自费寄回内地，这是一个现代智能产品该有的样子吗？这是赤裸裸的地域性技术歧视。同为国产优秀品牌的科某某等品牌都没有禁止使用 APP， 云鲸用1行代码就在数字世界里画下了一条不公平的界限，伤害的是同为消费者的我们的感情和权利。第三宗最设计缺陷捆绑销售，他们把修复产品的唯一钥匙固件升级强行锁死在一个有歧视政策的 APP 里，这意味着你买的不是一个完整的产品，而是一个随时可能因为公司政策而变成废铁的半成品。所以我今天站出来不仅是为自己维权，我想告诉所有消费者，特别是港澳台和海外的同胞，在你们下单云鲸之前，请想清楚，你购买的可能不是一个带来便利的科技产品，而是一个隐含歧视条款、售后无门、质量存疑的麻烦。几千块我们可以有更多更好的。尊重每一位消费者的选择，不要用你的钱去支持一个不懂得尊重你的品牌。我的诉求很简单，退货，并呼吁云鲸立即取消这项歧视性政策。如果你也遇到过类似问题，或者你认为企业的平等服务很重要，请点赞转发这条视频，让更多人看到我们的每一次发声都是在为一个更公平的消费环境而努力。